了个啥？小可爱吗？匹克这次估计是急眼了啊，用顶碳的结构做了个训练鞋，卖300多，41码240克，重量还可以啊，但码数依旧偏大，正常要选小一码。初上脚前长左右两边还是有一点紧，但好在跑起来不磨不硌，第二次穿基本就没事了。宽脚的码数正常选，不然勒脚。高性能太极科技中底三明治的顶碳结构，其实驾驭门槛并不高啊，算不上多激进，但是用起来很顺。530开外的配速软弹，530以里的配速脚感就像踩在那个大号的 QQ 糖上似的，我觉得算得上快慢通吃啊。内置的板子叫天书探爪，跟这个有点像啊，但更接近于脚掌的生物学结构一点。其实关键的是中间这个镂空，有效的提升了横向的灵活性，同时又通过加强筋提升了纵向刚性，还使上下层的泡棉更加贴合，减少了由于碳板隔阂所带来的分层感。上脚你几乎感受不到板材的存在，整体滚动流畅，过而自然和谐，无论快慢几乎感受不到那种卡脚板脚的感觉。有些人可能会觉得有点吹啊，咱们静观后续的市场反馈。前掌最宽点12厘米左右，平缓达这个宽度的好像都不多，并且外低内高，内侧还有外扩，稳定性的话中前掌落地没毛病，后跟不是很宽啊，但也有8厘米，也属于正常水平。中腰两侧呢还有上翻，也增加了一定的支撑性。纯后掌落地没有明显足内外翻的话也够用。如果后跟内侧再做一些外扩，那就到位了啊。鞋面没啥说的啊，脚冬材质、透气强度都 OK， 外底就是普通橡胶，反正这价位在这呢啊，厚度还可以。这就是匹克 UP30 4.0。总的来说，这就是一双回弹缓震都有，配速兼容度大，适用场景广，算不上很激进，但是脚感很顺畅的一双万金油训练鞋。学生党大众人群更为适合。